在那边要找路人来画出这个食物，然后让你们去买，买到了就吃完，答对了就过关，没对的话各有三个题目，然后看你会过程当中会找几个路人完成这三道题。三道题，然后画完，然后他们去吃，错了，错了就再画，再找下一位画。Okay, 应该是虾，因为虾才有这个纹路。而且你要注意这个须须，因为鱼是不可能画须须的。你一样的须。而且这个三点是什么？眼睛、鼻子啊。他告诉你这是动物。虾米？虾。我觉得应该就是虾。哎，为什么它有虾跟那个米粉啊？就是这个面呢、啊，我们是可以选的。你要全米粉，或者通常就是会混的。哦，你看一下长得像不像啊？像，是不是像这个虾面？我们可以拿给店家看，哎呦，它吃的是什么，对不对？一片的，他们说不行，点点的，哎，哇，通通一条一条的，哦，是可以吃的哦。对，是不一样的。对。姐姐，你再画好一点，你再画好一点。我知道，咖喱棒。我要去找这个东西了，谢谢文尼莎。真的假的？你为什么不让他画？我这太急了，我们太急了，佳健。佳健。我觉得是往这个形状的方式去找，好不好？好，好。实名就接厂。哎、欸，我们要不要进去里面看他那个？走，可以去看一份薄饼。来了，你们来了。哎、欸，不对。对啊。他为什么一二三四五？薄饼是哪一个？哎、欸，怎么办？突然间食物社来，我们信心大减。我知道，我知道。公布答案呢、啊？请接。一样的，一样的，就这个，就是这个，就这个，就是一波咖喱咖喱泡，一样一样啊，要，那我们选，我觉得是了啦，哎，那我们要不要赌一把？你要选这个，看它长一样，我们去对面问问好不好？对，好，我们决定了，好，我们决定了，先，来，我们那个董秘迪，来，倒拐，有点像给凯莉，要比比看，蟹饼，搭档，一个螃蟹，还有一个圆圆的，那个名词会不会很像？哎，黄队找太多人了吧？果然是在地地主队啊，黄队人也太多，突然来一群黄人，我想说吓死了。至少目前是有一个选项，对，定的。哦，来放人，哎，他感觉很会耶。他是画画的。简单，榴莲冰，榴莲冰淇淋。你画的真好，你画的很好。吉隆坡棒，吉隆坡吃光。榴莲冰淇淋在哪里找？那边啊，那边就有，刚才卖冰的。就是这个了。对啊 ，crispy。哎，他现在用盘子装啊。crispy baby crab 一个。这个是它可以啃。好了，一人先吃一只喽。首先来喽。然后看是不是答案喽。哎呦，哎。哦，哇哦。哦，直接吃。哦，好吃。是很好吃啊。好吃。但我很怕我们猜错。是真的，就只有它最像螃蟹。不是啊，我们是只能这样猜啊。啊，他就画这样嘛。耶！哦，榴莲冰啊。哎，佳健啊，有榴莲冰吗？哎耶！我们要一个，我们要一个，我们去吃。但是说好，我不吃啊。为什么？你不敢吃哦？我榴莲过敏。你对榴莲过敏？榴莲过敏。对，榴莲过敏。都会发。谢谢。高烧。会发高烧。来了。Yes。哎，它这个榴莲的颜色是那种有点荧光黄。嗯。哎，这个是不是？哎，这个是串冰啊。对，是冰是。这是不是个猫山王尖堆？尖堆雪。好，尖堆。啊，它是不是上面有，比如说你刚刚讲的红豆啊？它那个是杂雪，来一份杂雪。杂雪里面有什么料？红豆。有红豆，有尖堆，有包酥。这尖堆是什么？
仙草，对啊，有仙草啊。哪里？应该是仙草，应该是仙草这个。对啊。啊？Jerry， 果冻，哦哦，果冻，果冻，那就那个，对啊，没错啊，杂雪啊，我们试吃这个，杂雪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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啊，一份 ，OK， 一份杂雪，一份杂雪，一份杂雪，谢谢。吃饱了吗？嗯，饱了，饱了。嗯，恭喜你们这一道答错了。嗯，画的很美。啊，真的，画的很美吗？对啊，是啊，就是冰啊。嗯，对啊，是啊。哦，哇，这个不错哎！他加了炼乳，他加了哦，关键在炼乳。他刚刚说有炼有加，哎，谢谢你啊，不好意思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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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谢谢谢谢谢谢，再回去问一次，我要炼乳跟椰奶的。对，那个品项叫什么？姐姐，我们这一次要有加那个炼乳的尖墩雪，是尖墩雪。不是，我刚刚怎么看都觉得，哎，是不是少了刚刚那什么玉米啊？没有那个，对，少了杂雪，或是更杂一点。对啊，就对啊，我们刚刚那也是尖堆啊。杂雪，我们刚有吃到尖堆是绿色的这个。差别在于它的主要这个是尖堆的话是以尖堆为基，跟椰奶为基。哦，底不一样。杂雪的话是你刚刚看到玉米，也吃到玉米。对。好，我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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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两队，现在我们要来看看啦。那么这胜负一分，恭喜获胜的是黄队。哎，他们点点三三三个，对啊，但却有那个 home 地主队的那个优势。